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糖糖亲子游戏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玩具是变形金刚。当当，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它的名字叫卢克。这是一个黄色的机器人。看看包装的背面有什么介绍呢？这是玩具的变形说明书，它也可以变成一辆车车，也可以变成一个机器人。这里介绍了变形金刚的几款，有无限、木医生、卢克。今天的我们这一款就是卢克。这里还有闪电、风暴、掠影、警戒。哇，有好多款变形金刚，希望我们快快的把它们全部收集到，给大家分享分享。开始拆封了，取出我们的玩具看看。后面有绳子，解开。卢克取出来了，先把它变成一个机器人形态。这里是车门，把车门打开。这边的车门也打开。伸直他的手臂。他的腿可以伸缩，一拉就变长了。把他的腿拉长，看看现在就是卢克一个完整的机器人形态哦。再把它变成一辆小汽车，看看它是怎么变成小汽车的呢？哇，这是前面的车门和轮子，这个部分都可以伸直。这里车车的前头也可以变直。变好了之后，用手按一下，让车车更加结实。这里就是车车的一个前头和中间的部分就变出来了。这是车车的后半部分，后半部分呢就是卢克的腿变长的。看看变形很简单，这辆车车就变形好了。看看这辆车车它是什么样的呢？它有四个轮子，有的轮子不是很灵活，所以就不给大家展示展示它的速度了。看看卢克的头藏在了车车的底部，车车里面。现在再把这辆车车变成机器人。哦，它的腿可以伸直，把腿伸直。这里车门和前面的轮子也给变直。好的，这边也变直。
是车车前头的部分，前头的部分给折叠下来，拉到下面。这个角度变换好，让它看起来更像是一个机器人形态。腿给拉直，看看卢克呢，现在又变成了原来的机器人了，变形很简单。好了，小朋友，这期的变形金刚玩具我们就玩到这儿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就在屏幕下方点击订阅，欢迎大家收看我们更多的视频。我们每天有更新，拜拜。